欢迎收看职场样样得注意，身在职场好顺利。大家好，我是子琪。这一集要带大家来注意什么呢？很多人会在过年后就开始转换工作，转换跑道，希望可以借着找到新工作来重拾对工作的热情，也希望可以就此摆脱对就是工作上面的倦怠或没有发展性，可以找到更好的发挥空间。有的人就在这个时候呢，想说那我来找一个跟自己过去领域不一样的。但真的每一个人都适合在这个时候来转换领域吗？是要先骑驴找马的找工作方式，还是要直接离职立即投入新的产业里面呢？每一个人的阶段都不太一样，今天来看看你是属于哪一个阶段哦。在这个阶段只能说你转职成功的几率非常的低，一来是你还没有在那个领域所需要的技能，二来则是你没有实战经验，不知道你到底是不是真的适合这个领域，或许这只是你对现在工作的倦怠的想逃避的一个假象。建议你在这个时候多认识几位在你有兴趣的那个领域里面的工作者，来收集更多关于那个领域的相关资讯，那个产业的概况如何，未来的发展如何，在那个领域里面需要具备的能力是什么，有哪些职务可以发展，适合你切入的方向又在哪里。在请教他们的同时，也多听听他们对你想要转职的看法或是建议。在听完之后，也多去买一些就是那个领域里面的相关的书籍来看看。先别急着转职，多收集资讯是你这个阶段需要努力的哦。在这个阶段，你很重要的就是要累积实战经验，并且从中观察自己是不是真的适合。那在这时候，你有两种形式可以选择，一种呢就是找助理类的工作，那薪水比较低，刚开始也只是接触一些就是入门款的事物的工作，但好处就是你可以在前辈的身边去观察他们怎么去处理比较难的这些工作事物，那也可以多发问多请教，边做边学，也从中找到自己可以发展的方向。另一种方式则是找兼职或是接案型的工作，利用下班时间来累积实战经验，那大部分的时间就要靠自己自学咯。只是在做这个选择之前，必须要衡量你自己的时间上是不是真的忙得过来，毕竟你还是要先顾好自己正职上面的工作，而且你也要有心理准备会牺牲掉一些你个人的休息时间或你想要做其他事情的时间，必须要一起考量进去哦。在这个阶段会感到挣扎的人，其实通常会有一个想法，如果我可以百分百投入在那个领域当中，说不定我就可以赚到足够的钱来养活自己咯。一方面很期待自己可以放弃现职投入那个领域转换成功来养活自己，但另一方面呢，其实又有一种很不确定的感觉，放掉自己现在有的好像又很没有安全感。每一个人每一个领域都不太一样，建议你也把以下几个点来纳入你的思考当中哦。你的年纪是否还在容易转换工作的范围内呢？在未来收入不明确的情况之下，你的存款够你用多久呢？你是否为家中的经济支柱呢？若真的转换领域不如预期，你会给自己设多久的停损点呢？有哪些人是可以来帮助你做转职引荐呢？这些都是非常现实的考量，但也非常重要，而且每个人的决定一定都大不相同。有的人可能是继续的把它以兼职的形式来做跨领域的方式，等到真的就是兼职的收入真的超过就是现职收入的时候，再真的转换过来。那也有可能有的人他是可以直接立即的放弃现职，直接去做转换，投入更多之后有助于他可以找到相关那个领域相关的工作。那真的每一个人都不一样，在下定决心之前，也建议你多跟几位很信任的朋友来聊一聊，做出适合你的决定。跨领域的转职，很多的时候真的是需要换个领域就换个脑袋思考，才能够真的有所突破，而且也要有心理准备，在这过程呢，要忍受你的起步比人家晚，有一些挫败，有一些失败的时候。但对我来说，只要方向确定了，就是想办法继续坚持下去就对了。无论你是在上面我所讲的哪一个阶段，都祝福你可以找到上帝为你开启的那一扇门。那如果说你在转职的时候，你发现你很努力的尝试了，但是上帝把很多的门都关起来，迫使你必须留在原地，那也不是坏事，
就代表你所做的事情与你所待的那个地方与那边的地是有一些关系，是有意义的。那么你就好好的在那里努力的工作，继续挖掘在这当中的意义与热情，那也是走在上帝美好的心意当中哦。职场一样得注意，我们下次见哦，拜拜。